如果你把时间线拉得足够长，假设人工智能和机器人技术持续进步，这似乎很有可能。那么在未来的某个时刻，金钱将变得无关紧要，但依然会有对能量，比如电力和物质的限制。基本的物理要素仍然会是约束条件，但我认为在某个时刻，货币将变得无关紧要。Jensen，你有什么想法？顺便说一下，英伟达的财报电话会就在今天。顺便说一句，既然货币已经无关紧要了，干杯！伊朗只是想和大家分享一条突发新闻。我们俩都想和大家分享一条突发新闻。